那也就是说哈，可能几个问题啊，这个 sales 啊，反正 sales 泛指就是所有的工作表，这个它是一个集合，就是这个工作啊，这个工作表里面的所有的这个储存格，那后面括弧指的就是哪一个储存格啦？OK，应该可以理解哈。把后面的东西丢到前面去啊，因为我有外面有个回圈，所以它这个它会把这个数字啊，这个 i 啊。从四到103，帮我全部跑完，所以你会发现输出就这个结果。那清除的话，就直接把它清除掉了。好，那刚刚有同学问到说，这个103将来可不可以变成，就是不是固定的？因为你103将来如果你资料有增加或减少怎么办呢？哈，会讲到，不用担心，因为一下子讲太多，我怕你们会消化不良。OK，我很习惯，那我可以讲一堆啦。可是你记不起来，或者是增加你太多的份。基本上你要尽量一定要先熟悉这个物件跟这个回圈，因为这些东西呢，未来都会反复出现，而且是每一个程序最基本的成员。好，OK，好，那再来的话呢，哈，我们再来就是看什么，做完之后呢，哈，第一个可能会遇到问题啊，因为也许你们解析度或者是说那个宽度不够哈。将来特别注意啊，如果说像宽度不够啊，你假设有些像这个程式太跑到太右边，对不对？那你要让它折行，千万注意啊，你不要说随便找个地方就把它 enter 了。哦，你不是说你要这边哦，感觉这边好像可以 enter，你就可以 enter 掉，然后移开你会发现呢，它会出现编译错误。为什么？因为它会把下面这一行当成是另外一行了，所以特别注意哦。假如说哈，未来你们遇到这种问题，就是程式太长，你需要折行的话，请注意哈，一个规则，end 有没有？好，end 的我习惯是 end 后面这个空白，哦，end 前后都一定要空白哈，请你在后面这个空白呢，再加一个底线，再按一下 enter，移开之后哈，你会发现呢，它就没事了，关键就是什么？end 的后面这个空白加个底线，所以是这个底线，哦，就可以了。所以以后如果你的程式很长了，你就找一个 end 的后面那个加个底线就好了。好，哦，啊，这样程式它就会知道说折行，因为有的时候真的好多行哦，甚至折行再折行再折行，因为程式太长了。那如果你没有折行的话，你每次都要卷来卷去啊，哦，其实程式也阅读上面也不方便哦。所以第一个，第二个的话呢？我们要怎么做这个按钮？那按钮特别注意哦，其实非常简单哦。我做一次给各位看哦。产生按钮的方法，接下来看哦。开发人员这边有个插入。如果说你要做按钮的话哦，其实这边有两种，一个是表单控制项的按钮，一个是 active 控制项的按钮啊。特别注意哦，这个比较简单，表单控制项按钮比较简单。那 active 控制也可以做按钮，但是比较复杂，因为它里面还要再做一个什么事件，然后再去呼叫某个程序，会比较麻烦。不是不能，但是我比较推荐用上面这一个。那做法上，一点一下按钮，二拖拉一个大小，跟画那个什么 Photoshop 啦哈差不多，拉一个大，你看要多大啦，你喜欢大一点就拉大一点哦，可以不用那么，不过也就看个人哈。好，这个时候他问你说。哎，请问一下，你这个按钮哦，按下它要执行哪个程序？啊，实际上它这边叫聚集名称呐，实际上就是一个程序，找到门号。那请你把门号两个字哦，我的习惯是把它复制起来，复制这两个字，好，按确定之后哈，那为什么要复制呢？因为哈，它上面叫按钮三嘛，那我要把它改门号两个字，所以我可以把它贴上。哦，只是这样用，只是这个用途了哦，就是方便我们把这两个字贴上而已。那你说可不可以自己打上去？可以啦哈，因为我是觉得比较快啦哈。OK，所以我习惯动作就是这样的。那再来就是清除，清除也是一样，再拉一下，好，然后清除。所以我习惯这样复制，然后就直接过来哈，自己把它 delete 掉，贴上，然后这样就 OK 了。哦，这样点下去，清除就 OK 了。那可是你会想说，好像在同学又说老师，那可是这个大小不一样哎，怎么办呢？哈，其实有个方法，如果大小不一的话，哈，你可以先按右键，再按 Ctrl 键，把这两个选起来，选完之后特别注意哦，
这边绘图工具里面有个格式，格式里面呢它有一个叫对齐的 OK， 那对齐主要是让你对齐那个好像是只是对齐比如说这个看你要对齐的是靠左对齐还是至中对齐等等的，可是大小的话它变成好像还是没办法，它可以对齐但是没办法让它一样大，所以如果说你要把两个按钮做成一样大的话你可以怎么样把它稍微调一下 OK 不过你会发现好像怎么调都调不这个时候怎么办，教过一招了，我的习惯是这样，直接怎么样拿这个来复制，复制贴上贴上直接点旁边一下贴上，可是两个都叫门号不对嘛所以怎么办呢，没关系，你可以直接点右键再指定一下距离，再去指一个门号啦，等于是多一次动作而已啦，只是说把这个贴上换一下那保证一样大小了至于没有对齐你可以按右键再点左键一下，用上面这个啦对齐有没有，可以靠左对齐有没有，两个就会一样啦，所以如果你有很多按钮那你就可以利用什么刚刚讲的这个，就是选按右键再按左键把它选起来，格式就出来了，它可以让你怎么样再去做那个就是位置去做一个调整这个还蛮像类似像 Photoshop 这样的东西了好最后做完的话就按下它 OK 就完成了但是呢其实有的时候你想说老师那可不可以不要弄那么正式的按钮，比如说你可能希望的是比较可爱一点的造型的话 OK， 那你可以怎么做呢，其实除了说可以开发人员这边可以插入表单控制项这边可以做比较正式的按钮之外，其实在插入里面呢还有一个所谓的那个这边有个叫那个什么图案有没有，图案里面呢你也可以用个笑脸来代替，笑脸的颜色可以变更，做完之后呢当然你可以按右键这边一样可以指定距离门号按确定，比如说你要还要再插入一个假设好了一个叉叉清除颜色的话呢用红色好了，按右键一样可以指定距离清除确定所以你会发现点下去有没有点这个笑脸点这个叉叉有没有也是可以达到你要的目的，那除了说这个之外其实美工图案在那个这边图案啊线上图案其实都可以拿来当按钮所以如果说你不希望做得很正经八百的话，或者是说之前有同学是他根本不希望其他人知道他会，所以他就是怎么样呢把这个东西藏起来可能把这个按钮有没有藏在一个远远的地方这样子然后呢平常上班呢就很忙其实就装忙这样子，那等到下班的时候呢再把这个东西按一下然后再交给那个他的老板 OK， 所以他有很多时间可以做其他事，如果假设你不是要那么正式的做法的话你可以用第二种方法，所以请各位试一下这个插入表单控制项，这个插入是可以有个相关的图案都可以，好，来画面先还给各位一下